小贤呀，你这给我炒的啥菜呀？扁豆炒肉。这是扁豆啊？嗯。不是那个四季豆吗？不是。哦。四季豆是圆的吗？哦，行，小贤呀，要不咱俩这样吗？以后我负责赚钱养家，你负责貌美如花，行吗？那能行吗？那还是我挣钱养家吧。那咋了？别开玩笑了，这。你看我又不会做饭，我做的饭也不好吃。你看你天天做着饭，看着都有食欲。你只要喜欢吃，我天天给你做都没事。没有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，那我也吃了，我都饿了。吃饭吧。行。儿子。啊？你得吃点啥呀？你吃饭没吃饱？我吃饱了呀，这个有助于肠道消化啊，然后酸酸甜甜的，我老是饭后吃一点，感觉挺好吃的，软软糯糯的。你要不要尝尝？行啊，我也吃点。你尝尝吗？挺好吃。好不好吃啊，小贤？好吃啊。酸酸甜甜的是吧？Q 弹 Q 弹。是吧？我也吃了，挺好吃的。这个上年龄人吃也可以。小孩子也可以吃。还软吧，还就是有点糯那种感觉。对 ，Q 弹 Q 弹的。走吧，小贤。咱出去转转。今天我看外边挺凉快的，咱俩出去溜达溜达，回来洗澡睡觉。行啊，给。你吃吧。吃2颗就行了。行，那走吧。小贤，你是没吃饱吗？吃饱了。那你真的是虚呀，小贤。你昨天吃毛蛋，今天你又吃毛蛋。好吃。你要不要尝尝？我是不吃，我不吃。你怎么不吃那种毛蛋呀？我看着都挺吓人的，那都快成型了。带毛了。我吃不下去。吃那种早一点的好吃。好吃啊！我以为你没吃饱了，你天天吃毛蛋呀？你在家也不吃呀？在家吃不到，没人卖，城里边有人卖。香不香？香。我看着我都吃不下。溜达会儿吧，挺凉快的。行了，走吧。我想着我睡一睡你这个屋吧。不是，你别跟我开玩笑了，小贤，你怎么又想着睡我这屋？你看那是啥？看不懂那啥颗粒干啥的？那看不懂算了，没事。咋了？今天晚上咋又想睡我这儿了？我不是想着开一个空调，不是省点电。你别逗我了，小贤，你现在你天天你都学会开始逗我了啊？啥省点电呀？那开个空调能费多少电呀？你不能为了给我省那么一点电，把你给热出毛病咋整啊？我知道你咋想的，小贤，别在这胡思乱想啊，睡觉吧。今天不舒服。你看你说这话让我多不好意思。说啥话呀？我都给你看了，你也不懂啥意思。咱都是那种正经人。我就知道你是那种正经人，所以我才跟你说空调你随便开。你这个床睡着比我那个床软和。真的呀？要不然那你睡点吧，睡点也行，反正我这床也不大，反正我晚上睡觉就是不太好。你喝那个是啥？让我看一下。那你看吧。没事。我看了。我本来就是想着，不是一个屋。给我省点电，我知道。我没别的想法。我知道。昨天晚上我就没开空调。你看，我都说了让你开，你不要为了给我省那么一点电，蚊子给你咬的，那么帅的小伙子给你热出个啥，那不多不好呀。那个啥，窗户一开，没啥蚊子，还特别凉快。你是真给我省啊，小贤！你该开上开了，费不了多少电呢，一晚上。行吧。你开嘛，又不是不让你开。你说要是我不让你开了，那也就算了。我又不是说不让你开，你还给我省那点电干啥呀？那行，那我去洗洗澡，那你也早点睡吧。别想洗澡吧，洗澡睡觉啊。行。早点休息。好嘞。